飞哥，你是收牛的是无？啊？你问我是姓牛的？我捌甲你讲呢。无啊。我无甲你讲过咩？无啊。我甲你讲。哈。我甲你讲，你莫甲别人讲。啊，是。其实吼，我是姓蛇。姓蛇无啦，不那可怜的人甲我讲你是姓牛，唔是姓蛇啊，飞哥讲啊。我无讲了。我讲我是姓蛇哩的呀。姓蛇的啦？哎呦，袂怪啦，你啊面啊是雷面的啦。阿哥，飞哥。你姓什么？啊？你搁是要问到对就对啦。哎呀，我看你家己有影，才是姓牛的啦。这个叫做牛牵到北京也是牛啊。飞哥，你讲我是牛啊？牛牵到北京也是牛，就是骂对方哦，真正固执，讲了安尼做摆，可是哦死都唔肯改。哎呦，我迄乱乱摸这款的果唔卖嘛，你插落去这菜就无食了。哎呦，臭酱啊你，摸安嘴。飞哥。伊人甲我讲吼，你40几岁啦，是无？伊人甲你讲，你家己唔知？是。我几岁？我捌甲你讲过。无。我真无甲你讲过。无。我甲你讲，你莫甲别人讲啊。是。其实吼，不止40几岁，我60几岁了咯。哈？什么60几岁啊？哎呦，你吼，佮爱做节目，佮爱唱歌，佮爱跳舞，嘛真辛苦咯。所以我甲你讲啊，少年的啊，牛啊，做牛就拖，做人就磨啊。飞哥，你讲什么？我是牛就拖哈。做牛就拖，做人就磨，就是叫我人呢爱守好家己的本分，做好家己的代志，唔通吼安尼假步。哎呦，安怎这个物件？哎呦，我就讲我查菜，你买乱来摸物件吗？这个你实在是牛牵到北京也是牛啊！哎呦，这个是什么来？飞哥，我无啦。